第一次坐船出行是种什么样的体验？工作结束了，我短暂的假期即将开始。今天我为我自己主找特殊的出行方式，那么今天给大家感受一下坐船出行。我从深圳到珠海，我们看看会有什么好玩的事情发生。深圳天气很好，现在我就出发前往蛇口口岸去开启启航证。您是哪里人？我是湖北啊，湖北啊，所以也没有坐过船，这样的出行方式，有惊喜，有惊喜的，真的有惊喜的，我信你啊，师傅。因为没坐过船嘛。对，我今天发现我那个搜票的时候，发现高铁很少，然后看到那有一个选项，那个是船票，这个挺有意思，我点一下试试。一看出行方面还很方便，对，走水路好像就1个小时就到。我下车了，惊喜！你一个人扛一个箱子还挺重的。没问题，没问题，没问题，谢谢谢谢，辛苦了辛苦了，拜拜拜拜。对，人行横道，太阳很大，这里在施工，这是有美好城市。有点 low 了。你好，去珠海的船在哪里是吗？啊，没有，这不是蛇口口岸吗？有惊喜的，我真的有惊喜的，我信你啊，师傅。深圳湾。还有10几个。果然是场奇妙之旅，走错地方了，竟然来到了深圳湾口岸，应该是蛇口码头。现在抓紧再赶路。之后到蛇口码头要多久？要20来分钟。20来分钟应该还好，时间够了。行，咱们稍微抓点紧哈，感谢啊。现在好心的深圳师傅在帮我赶路中。安全第一，晚不了哈，得嘞。马上就到了，提前准备好身份证，还好，还有司机大哥的鼎力相助。还有2分钟，出发。我看到船了，这是码头的样子。果不其然，刚刚的确是走错了。来了，出发。门后该往哪儿走啊？第一次去坐船。你好，我想问一下，我要去坐船的话，往哪走？往前走。奇妙之旅又加了一项奔跑。本来这边都可以上等的，现在都维修装修，建设美好城市，然后现在就要跑到上面去跑一跑，有助于身体健康。加油！距离开船时间还有20分钟。电梯还没有开，客运大厅出发，来得及来得及。看我狼狈的身影，还好，依然帅气。出发，进来了，准备出发，乱了，太暗了。很好很好，这个电梯是好使的，这是风的方向，起船票，坐船喽！大航海时代，海贼王请登陆，电子取票，证件，然后取票，然后证件，出来了，身份证，票出来了，不要忘记拿身份证，出发，票拿好来，快。刷证件是吧？不用票是吧？哎呀，不用票。口罩戴上。有点识别一下。快点跳，先走一点。顺利的过了安检，继续出发。取了票，结果不用票。对，其实一早就知道的，是拿身份证就可以进的。但我想是有一个全套的过程，取了票，结果取了票也不用票。哇，你看，跑出汗来了，大汗珠子。出发的时候还说今天阳光明媚，天气正好，特别适合出行。果不其然，出点汗对身体好。登船，蛮漂亮的。这就是我即将要坐的船，人手自己带行李，当做别人带。往前面走吧，往前面走。我的座位是58号。你好，58号在哪里啊？在这边。这边啊，走过了。后窗的位置。去了。所以很多的惊喜不是计划好的时间内去完成计划好的事情，而是不期而遇的相遇和刚刚好的发生，很开心。我升了一个舱到了头等舱，30块钱。船呢不算很大，但是呢应有尽有。好了，我要好好舒舒服服的感受一下换票的眼镜人看到那个，我要好好休息一下。奇特的旅程到现在为止，我心里不要再奇妙了，让我安逸的、从容的享受一下假期生活。感谢，谢谢，很真诚，很真诚的眼睛，特别感谢。希望之后的旅途一切顺利。再有15分钟就到达了，一次很特别的出行方式，很值得
体验。你看，我们平常的公共交通啊，公交车呀、出租车呀，或者私家车、自行车、摩托车火车、高铁、飞机等等，我们都会常常的去乘坐，但是用船来出行的方式真的很少。所以这一次的休息，我以船来，怎么说，开启我的休息之旅。你看，所有的眼睛都可以看到我能看到的样子。好了，那就这样喽，拜拜，我去玩喽，也祝大家，假期愉快。我的坐船沉浸式 vlog 结束了，下次再见。